大家好，我是阿胖。把豆腐放冰箱里冻一冻，不仅变得好吃，而且还变得更加营养。尤其现在立过冬了，正是吃冻豆腐的好时候。每到冬天，我家至少吃冻豆腐要有30-40次，特别好吃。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吧。做冻豆腐，我们选用老豆腐，先把它放一边。准备一只大盆，往里面多加一点食用盐，再加入50度左右的温水，把盐化开。盐化开后，放入豆腐，清洗一下。豆腐洗干净，在吃的时候直接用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把洗干净的豆腐切成厚块，当然也可以按照自己喜好来。喜欢吃多大的就切多大的，但是不建议切太小或太薄。不管是豆腐还是冻豆腐，切太小太薄容易散架。以前我总是觉得豆腐冻过后它不变坏了吗？营养不流失了吗？自从上网了解后，我才知道冻一冻营养更加的丰富，会有一种酸性物质产生，对我们非常好。再找出适合冰箱大小的盘子，铺上一层保鲜膜，然后把切成块的豆腐像这样摆进来。摆放的时候中间留有空隙，铺上保鲜膜，冻过后豆腐好拿下来。如果冰箱太小，还可以像这样把大点的豆腐给它分成小块，吃的时候再改刀切成小块。盘子上面一定要铺上一层保鲜膜，我这里没有铺，铺过后豆腐好拿下来。如果小块也不想切，可以像这样直接一大块放进冰箱冷冻。像这样切好后放入冰箱冷冻就可以了。每一次做冻豆腐我都会做上许多，这样可以吃上一阵子。这是冻了1天1夜之后的样子，颜色发生了变化，变成土黄色。变成土黄色后也不用怕，解冻后就会恢复原来的颜色。再用一个袋子把它装起来保存。尤其现在疫情总是反反复复，不定哪一天就让静默在家封起来了。像这样我们一次多做一点冻豆腐，既可以长期保存，还能够补充优质的植物蛋白。像这样一次冻很多，随吃随取，非常方便，即使封在家也不用怕。把做好的冻豆腐用放大镜看一下，可以看到冻出来许多孔，像海绵一样，而且冻的时间越长，这个孔会越大越多。吃的时候我们可以提前解冻，也可以不解冻。准备适量的五花肉，用小火先炒至肉色变白，然后加入料酒去腥，再用大火炒走料酒的异味。料酒异味炒走后，加入葱姜蒜和辣椒，2勺黄豆酱，再用小火把黄豆酱炒香，大火很容易把它炒糊。香味炒出来后，加入半勺老抽上色，1勺生抽提味，1小勺十三香和1小勺花椒粉，然后炒至上色。上色后加入白菜和做好的冻豆腐，再加入适量的热水，能够炖上20分钟左右的热水，然后转成小火先炖10分钟，像这样越炖越香。10分钟后再加入粉条，盖上盖子把粉条煮至软烂。如果家中有蒜苗，可以准备一点蒜苗加进来，这样增香还增色，非常美味。快出锅前再加入蚝油、鸡汁调下味。黄豆酱已经很咸了，就不用再加盐了。像这样做好后特别的下饭，我家一冬天都特别喜欢吃这个菜，白菜炖冻豆腐。这样的豆腐吸满了汁水，咬下去爆浆，特别好吃，而且还营养，喜欢就试试吧。